造成鼻腔与鼻窦黏膜的充血、肿胀以及黏液增加，让鼻塞变得更严重。这种神经的反射实际是刺激到一种食道黏膜上的细胞接受器，叫做 TRPV1， 这又称辣椒素接受器。发现它的2位美国科学家得了2021年的诺贝尔奖。这种细胞接受器分布在人体全身，不同部位的功能不尽相同。例如，在体表的接受器可以感受到不同的温度高低、压力大小而出现不同的反应，包括各种免疫反应与疼痛感受等。而分布在上呼吸道与咽喉、食道的 TRPV1 则会引发充血、肿胀、鼻涕倒流，甚至咳嗽等等的症状。大家都有吃过麻辣锅嘛？很多人会吃的一把鼻涕啊，一把眼泪啊，但是食物又没有进到我们的鼻子里，这个就是由于又辣又酸的食物刺激了咽喉以及食道黏膜上的 TRPV1 所引发的神经反射现象。